啊，所以那个佩洛西他们就是其实想炒作的最终结局呢，就是现在大家都知道想把台湾塑造成一个刺猬，因为我们从不管是从文化、从历史、从地理、从两岸的民心来说，祖国大陆是拥抱着台湾的，台湾是抱在祖国大陆的怀里的。那么把这个抱在祖国大陆的怀里，培养成一只刺猬的话，抱着不舒服是不是？抱着不舒服是不是？但是台湾是不是成为一个刺猬，不是美国说了算了。只要我们大陆的同胞不认为他是一只刺猬啊，他是一个我最爱的一个人，